比祈祷根本上师，自尊文殊师利，一生妙吉祥菩萨，开启众生智慧。学习怎样装傻纳福。当你知道不去计较这些，反而可以获取更多的时候呢，你就稍微开窍了一点，心思比较开窍了一点，就不会计较那些小小的东西的回报，那个报酬率有多少，不会去计较那些。你不去计较那些，反而获得的更多，对啊。好像说今天，我欠你一个人情，对吧？然后你说如果我送你请你吃2碗面，那个人你就算还了。我很高兴，赶快去请你吃那2碗面，那你就还你了。以后你下次再找我说，我就可以不用理你了，那已经还完了，对吧？聪明的人的话，不会说拿这个人去换2碗面，对吧？这个放着，对吧？以后到不时之需的时候，到很利害关系到的时候呢，养兵千日，用之一时啊，这个时候就发挥它最大的作用，对吧？到时候再来拿那个人情了，哇，超好的，问题都解决掉了，对吧？这就是比较有智慧一点。那更有智慧一点的，就是这些报纸完全不看，我要真无上功德，那你会获取的更多，得到的更多，收获的更多，成就的更多，拿到的更多。不会失去更多，只会拿到更多。为什么？因为智慧是无穷尽的。那你只是要那智慧的话，那它就会延伸出无量的功德，无穷尽的宝藏出来。第4个装糊涂的地方，然后我们讲第5个，第5个要糊涂的地方，第5个不可以太聪明的地方。人不要太聪明，聪明就会被聪明误。有时候学识广博对一个人的智慧没有帮助，反而把他的潜能给局限在一个地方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所知障，这叫所知障。所以很多东西，智慧不是透过书本去学到，也不是去学校就可以学到什么智慧。通过人生经验也学不到什么智慧。第5个，要糊涂的地方。第5个难得糊涂嘛，有5个地方难得糊涂。第5个地方要糊涂的地方，就是修菩提心虽然很好，但是修菩提心的时候不要太执着。择善固执是对的，但是在修菩提的时候，你不要把每个事情都很认真的去修炼，很认真的去看待它，很认真的去对待它的时候，你就心就越来越苦。人世间为什么苦呢？就是执着在那里。你要引导众生，要跟着他们一样执着在那里。那是一样沉浸在生死苦海里面。太认真就苦，就痛苦起来。所以为什么说佛菩萨是怎样随缘自在嘛，对吧？那还有另外一句话叫什么？游戏人间，有听过吗？游戏人间，人生如戏，像梦幻一样。对，所以来到这个世间就很轻松，像开玩笑的来，开玩笑的去。游戏人间，游戏人间的时候就很自在，对吧？你很认真的时候很认真看待每个事情，你就很苦在每个地方，每个地方都让人苦。
所以修菩提心不是很认真的修，是如梦如幻的修，像梦幻一样的修。那其实你修的时候遇到任何障碍，因为你没有很认真，你把就是游戏人间的想法，然后以梦幻的心态去看待它，这个障碍对你来讲还是一个梦幻。梦醒就什么都没有了，障碍也没有了。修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最难，越前面的越简单，让你装糊涂越简单，越后面的就越难。现在讲的每一个是有层次的，这5个糊涂的地方是有层次的，越后面的越难。你后面修菩提心，你知道，但是要叫你如梦如幻去修菩提心，太难了。你很容易认真起来，认真起来啊，大家都日子过得不会很好，对吧？为什么？因为过分的关心就是一种什么沉重的负担。你太关心了，太关心的时候啊，往往会迷失方向。我们讲无明。无因无知亦愚昧，有没有？无知亦愚昧，无知什么呢？就是不了解这世间是一个梦幻。无知愚昧，为什么叫愚昧？明明是假的，但是你就很认真，把它当作是什么都是真的，所以这心就开始哭起来了。众生就是这样子，众生每个事情都把它当作是真的，所以他们心很苦。这个真的东西，这个真的人啊，他真的环境有一点点变动，他们很容易就会察觉到，然后心就开始苦恼起来。所以第5个比较不容易的，你要平常要把它当作是一种梦。要记得，你不管白天的时候当作自己做白日梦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做梦，然后这个梦要想，这个梦醒来什么都没有。这个人生啊，白天的时候经历过的人事物，到你要睡觉的那一瞬之间，全部都没有了，像过眼云烟一样，就像一场梦一样，只留存在你的脑海里面，什么都不见了。可能你白天被人家骂得很惨，被人家修理得很糟糕，修理得遍体鳞伤，但是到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这些的经历全部都是变成一种回忆而已，就像跟梦一样，梦醒了，只剩下个回忆在你的脑海中。哦，你做过什么梦？哦，大概还有个了解，对吗？梦是什么？就是你梦醒过来，对这个梦中的经历有个回忆，那就是你的梦。那我们这个人白天当中所遇到的这个人事物，过去了之后，就像那个梦一样，留存在你的脑海中，什么都没有。怎样子改变呢？那就是把你的心，然后能够融入至光明里面，然后不断的去净化它。那你所经历过的这些人事物，当初所遇到的伤害，全部呢能够当下呢恢复，然后变成焕然一新。以这个菩提心力量，其实如梦如幻的修啊，是一种菩提心，另外一种菩提心的修法。所以修菩提心，即使是菩提心这一点上面，还是要糊涂一下，不要太认真，当做是一场游戏，当做是个梦幻。要轻松一点，修行要放轻松。你看佛菩萨修行有人这样很严肃这样修吗？没有，佛菩萨是笑笑的，要这种自在的坐着，对吗？菩萨，那阿罗汉就比较严肃一点。很严肃的时候，你看到他就笑不出来了，哎呦，他好严肃哦，那个我看他都压力好大。
希望大家通过从这5个地方来学习如何装傻纳福学习不要太聪明放弃这个聪明，学习无上智慧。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的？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。有没有问题的？难得糊涂有看过吗？以前有法师，那个大师写毛笔字在哪里？板桥哪里？三峡正板桥写的“难得糊涂”4个字。他说字超丑的，有书法家去看过，他说那字超丑的，但是那不是丑，那是一种艺术，丑到极点，那就变成一种艺术了。糊涂到极点的时候，就是大智大慧了。大家有没有问题的？难得糊涂怎么修今天讲5点，对吧？5点地方你要去学习，不要聪明，在这个地方不要耍聪明，不要去弄你的聪明出来。装聪明很容易，装笨不简单。那我们来做一下。以此功德愿众生，圆满不为恶之良，福德智慧所生起，各种微妙愿获得，长寿100岁得见百尊佛，长寿无病安乐皆圆满，无上大圣决定出离中，愿此祥瑞宁静皆吉祥。一起到根本上师，神妙吉祥菩萨，披甲子文殊海会，真的神妙吉祥。